海外慈济志工也募心募爱，美国新泽西密尔本高中师生捐款帮助台湾的受灾民众。下课时间，新泽西密尔本高中的走廊人声鼎沸，不少人被这幅海报所吸引，停下脚步。我认为，虽然在不同地方，但是我们都有责任去互相帮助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对学生来说，台湾远在地球的另一端，不但从未踏足，有些人甚至还闻所未闻。之所以跟着慈济志工在校园举牌募款，关键人物就是学校的中文老师，来自台湾，本身也是慈济人的黄慈成。孩子就问说我们要不要帮忙，我说那太好了，所以我就问了我们的这个语文的这个部门的主任，他很愿意，他非常非常的开心，他说哇很好的。台湾强震让美国孩子学习培养慈悲心，也建立起地球村的宏观视野。台新闻黄思勉、王万康，美国报道。